小生啊，哎，你以前也是部队过来的吧？啊是，听说张院也是从部队转过来高就。业务上的事情啊，我是不太懂啊。我总觉得这个丁院长啊，这判案有点啰里啰嗦的呀。啊，丁院长比较慎重，他常告诫我们，法律无小事，万事不能马虎。哼，咱们军人啊，做事讲个气势啊。哼，查清楚，下决心，依法该判就判。哼，这倒好，审了不判，判了不毙。几个月通下来，群众的心都冷了啊！哼，就算最后是毙了，那效果就差多远，对不对？对，您说的哪个案子？辩护人说的也不是没有道理，这两个人保持了将近4年的这种关系，期间女方给男方还写过情书，说通奸也不是一点可能都没有的。好，张院长，对这个案子，您的意见是？这个案子嘛，你们谈啊，你们谈。我不懂法，又是刚来的，我的意见不作数。张院长，您这太谦虚了，您这是上边派来专门监督我们工作的，所以您的意见非常重要。好，那我就说出来供大家参考吧，好吧？我的意见其实很简单，2个字：枪毙。丁院长，这个案子要是不判个死刑，立即执行，你觉得人民群众能答应吗？被告人乔治良利用其特殊身份和亲属关系，采取胁迫手段，强行与女方发生两性关系，其行为已经构成了强奸罪，犯罪情节恶劣，给被害人及其家属造成了严重的伤害，社会影响极坏，实属罪行极其严重，依法应予严惩。依照《中华人民共和国刑法》第139条之规定，判处被告人乔治良死刑，剥夺政治权利终身。被告人，你有3天的上诉期，你是否要上诉啊？把被告人带下去，闭庭。得做点什么呀？也就别添乱了。丁院长够焦头烂额的，说来了个什么张副院长，其实就是督军，没事就捏他。你还心疼上啊？那真是干部理解干部。那老子丁文强不瞎判吗？虽然是强奸的，不至于死刑嘛。你屁话多。
刑法第43条规定，死刑只适用于罪大恶极的犯罪分子。对于应当判死刑的犯罪分子，如果不是必须立即执行，可以判死缓。这个案子，就算是判死刑，也没有必要立即执行吧？咱们去找丁院长吧。我那个，刚刚看到院长在办公室呢，我们现在过去还来得及。走，回说丁仲祥。走。预告院你去不去？去啊，为啥不去啊？哟，这么整齐吗？坐，请坐啊，坐。吃了吗？我刚吃完。丁院长，我们觉得乔治良的案子判决有问题。又是你，一个小刺儿头。院长，乔治良的案子我们都看了，如果算成通奸的话，可能都够不上刑事处罚；如果算强奸的话，也不至于判死刑。我们现在判的死刑是不是量刑太过了？你们自己觉得，如果不判死刑，那群众的反应会是怎么样的？小姑娘，你说。会有很大意见，也许会冲击法庭，以后的庭审可能会失去公信力。看看，到底是大学生啊，这分析能力就是强。丁院长，法律应该是理性的、客观的、有原则的。我们的判决结果不能被群众的情绪左右啊！你们说的都有道理，可是我今天太累了，从上午到现在，我是一点东西都没吃呢。要不，你们暂时先放了我，啊？老丁，哎，嘿，这屋里这么多人呢。老尚，快来，快坐！哎呀，来吧，都不是外人，坐。你就别跟我客气了。哎，都站着干嘛？都坐。坐。来，老丁，今天来的我就长话短说。你们这仨死刑，2个已经核准了，就剩乔治良这个了。拜托你赶紧让他上诉啊！哎呀，可是他不肯上诉啊。他要是不上诉的话，我得在这儿干等他3天啊。那就再等3天呗。哎，老尚，咱们中院这1年有几次上诉成功改判的？不怕跟您说，0，是吧？你有没有觉得我们现在这个程序有点太急了？急了，难免出错。一条人命，就再等3天，你说过分吗？行，我等还不行吗？哎，老丁，这就是你说的那帮天之骄子啊！哦，你看看，这一个一个灯焰善变着的啊，不好惹。以前的上诉期限是10天之内，现在缩短到了3天。如果马上上诉，就立即驳回。死刑会比较特殊一点。这是当下形势的需要吗？对，驳回几乎成了默认选项，这就造成了你说的那个效果，上诉反倒死得快。那你还劝乔治良上诉？
我想坚持一下，我觉得他还有一丝希望。你现在是为了自己的不甘心，还是为了当事人好？你分得清楚吗？乔治良的案子不一样，我想坚持到底，哪怕只有1/1000的希望，我也不想放弃。来哟，来。听说邱阿贵要被执行了，是吧？是啊，明天开公判大会。这次能不能先不执行他？我去看一下他的孩子安排的怎么样了。我想尽量的把他3个孩子安排的好一点，让他上路的时候好安心。我知道你对这个案子心里放不下，但是不要忘了，案子判完了，已经是这个结果了。你放下放不下，你都得放下。是，更没有必要去跟案犯有更深的接触。其实我这么做是为了我自己，我想睡觉的时候能够安心一点。不执行我说了不算，晚几天执行嘛，我还可以。那就这样，那就把他从这批拿下来，干下批，好不好？可以了吧？谢哥。我昨天去看望你的家属了，你妻子已经原谅你了。麻烦您帮我转告他，让他把我忘了，让我千万别让孩子知道，他没有这样一个父亲。明天是上诉期满的最后一天，我希望你为了你自己在最后一搏，好吗？啊，你什么都不用做，你只要同意，然后继续委托我，剩下的交给我去跑就行了。魏三妹就是我杀的，是我害了她。你觉得我还有什么脸能活下去？我就该被枪毙，我该死，就该被枪毙，我该死，我该死。你怎么来了？我不相信。我也不相信，所以让老于去问了丁院长。那他怎么说呀？他没表态，我觉得大概率是真的的。那就算是真的，我能怎么办？谢谢你告诉我啊，当我没听过。吃饭睡觉，该干嘛干嘛。那个，我们能不能替你做点什么？你们啊？我这个人嘛，说话比较直。算了算了，不是，你要是被抓了，谁给你辩护啊？没有人吧？我们南榆县一共就仨律师，一个王本善，一个秦志高，一个不会替我辩，一个根本就不会辩。让我来替你辩。你？你没有律师资格呀。我可以给你做普通辩护啊。我知道你看我们这些大学生眼高手低，又冲动又幼稚，是吧？但是总比王本善强，对不对？你想想，
行，那我就委托你普通辩护。行，你给我签一个委托书，你这有纸吗？哎，这，你别碰我包里，这全是乔治良的卷宗。你跟我回顾问处吧，咱们我回办公室再签。你要是回不去呢？不至于吧？你写我背信人，在这。燕姐，啊，燕姐，哎，好了，李湘被抓了。一中，你可想好了？李湘能因为履行职责被抓，你也有可能。你怕个啥呀？爱谁谁。你要干嘛？我也不知道，先准备起来。丁院长，李湘律师被刑事拘留了。这事儿您不知道吗？我不知道，他刚被拘留，我怎么会知道呢？离法院还远着呢。不是早就有人跟您打过招呼了吗？怎么的？这是要批斗我了啊？喷漆事过去，我可做得多了。来吧，院长，你别生气，我们不是那个意思啊。除了李湘，一起被拘留的还有洪主任，这您知道吗？什么时候？您就不想说点什么吗？都先回去吧。丁院长，李湘律师是咱们法院委派给当事人做辩护的，不管他的观点对与不对，他都是在履行责任。所以李湘律师的人身权和辩护权应该受到保护，要不然国家设立律师干什么呢？没错。你跟我说这个干什么呢？其实我们今天来，就是想让您给我们一个承诺，在吕湘律师的这件事情上，你一定要坚守底线。我什么都没有看到，我承诺什么？就因为你们是北京来的大学生吗？就因为你们觉得自己是义正辞严，我就得依着你们吗？你们就是捣乱，在党的领导下，国家的大力推进法治建设，制度完善需要过程。你们是来实习的，不是来我院主持工作的，知道吗？走，都给我走，都给我回去，回去！院长，怎么回事？法律顾问处的洪主任和李先生抓走了。滚！怎么样？你师傅怎么说？猜就是这样，一到这种时候，什么偶像、青天、老前辈全都原形毕露。那抓律师，他们可真敢胡来。基层上都是这种事情，只不过正好被我们碰到了。你说南榆这小地方，判个律师，谁关心？谁知道？关个2年出来人都废了，连个水花也没有。干嘛去啊？走，不是，哎，快走走走，我得见李湘。干什么呢？你就乱来！我有权利见李湘。你有什么权利啊？你又不是律师。这就代表法律，代表什么法律？走走走走走。我要见李湘，我要见李湘，快来！我有权利见李湘。我告诉你啊，在这捣乱，你是个倒霉的，听见没？你说你怎么就这么着急呀？刑法、刑诉法刚刚颁布3年多，你就提出大修？国情紧迫，等不起了。老程啊，
法律就应该是滞后的，最重要的是，它应该是稳定的呀。这个我没有意见。走，可是你看看，最近这个形势，有问题不严重吗？可是毕竟，是中国第一部刑法和刑诉法，制定的时候也没有经验。那就赶紧啊，亡羊补牢。你说的容易，向上边领导反映情况要有个过程。那就抓紧时间。喂，我是周一波。哦，夏英姐啊，你们在南隅实习的怎么样啊？什么？为什么？不，这什么时候的事儿啊？哎，不，你们现在千万不能盲动。你们现在要做的，要尽快、尽量全面的整理材料，随时跟我们联系。我和程老师家里电话你们都有吧？好。你也多保重啊。出什么事了？陈一仲给抓了，因为什么呀？强奸致死案。强奸致死案？陈一仲啊？不是一仲。哎呀，那这个案子的律师要给这个被告人做无罪辩护，给抓起来了。一仲呢要给这个律师做无罪辩护，那也给抓起来了。这荒唐至极吗？敢抓我学生？你打给谁啊？老郑。打给老郑干嘛？我请最高检帮忙过问一下。你把电话给我。你急什么啊？你万一情况有出入呢？你弄得不大阵仗，你被动不被动？你觉得一仲他？我当然是相信一仲，但你要把情况弄清楚吧。哎呀，你说这些孩子去实个习，没想到接触当地的这个案子那么深。那当然了，你也不看看是谁的学生。老周，我可告诉你，这个犊子我糊定了。那也得依法办事儿。那我也糊。就这话一箩筐。周老怎么说啊？让咱们稳住。这不陈一仲到底干什么了呀？从小就是这样，憋着不说，一出就是大事儿。我，他俩呢？找丁院长去了。那找他有什么用啊？这个老油条。你知道强闯看守所是什么罪名吗？你跟那个李湘是什么关系？委托人和辩护人的关系。你连律师证书都没有，你做什么辩护？普通辩护。就凭这个？李湘同志，请允许我为你做普通辩护，我将竭尽全力依法保护你的合法权利。谢谢你，陈一仲同志。我以为得是个写书什么的。你说你这是图啥？水花。啊？什么水花？你不懂。接通了，搞快点哈，马上下班了。哦，好。喂，你好，这里是人民日报新闻部。你好，我是人民政法大学的学生，我叫张丽慧。那算了，我先回去。哎，不是，任秘书，哎，等领导回来，麻烦你跟他说一下呗。我说什么呀？陈一仲的事儿嘛。您说那个大学生是吧？说抓就抓，家长学校问下来，我怎么交代呢？对内对外，我现在这都得担责任的。丁院长，这个事儿，您去找过郝局长吗？找过呀。他往你们这儿推，
你这是你现在又往他这儿来推。说实话，今天我来啊，就是想要人，就这么点事儿。明白。你总不至于让我跑到常委会去说吧？对，确实不至于。其实领导对这个陈一仲是很重视的，说是要深挖他和李湘还有洪占胜的关系。我认为这个背后是大有深意的。都什么年代了，还搞这套？慢走，丁院长。哎，抓紧！院长，我总觉得不大对。有屁快放！我跟这个陈一仲算挺熟了，他不是那么莽撞的人，闯看守所又是喊口号的，不像他干的事儿。什么意思？啊，因为我听于高远说，他俩家庭背景不一样，陈一仲属于是世家。什么世家？他的法律世家，好像是北京的高校啊，两院有很多人都跟他父亲是同学，所以我这总觉得哪儿吧。去公安局，去郝局长那儿。老陈，是法院的同志找你有事儿。你好，你好，这是上级的文件。请稍等。看一下。感谢领导对我的信任，正式调函很快就到。啊，哎，对了，您爱人，要是回北京的话，他的工作我们自己想办法解决，不麻烦院里了。其实啊，能回中院，我已经很满足了。不过请领导放心，去最高法，我一定会完成组织上交给我的任务，不会辜负组织对我的信任。好，那就先这样。好，再见。哎。杜主任，我马上回去工作。哎呀，急啥？怎么着？熬出来了？要去北京？我一定站好最后一班岗。你要是早调回去，我儿子欣喜就不会枪毙呀，是吧，老陈？哪位是陈凡同志？是我。我们是南豫来的，你儿子进看守所了，来向你了解一些情况。陈师傅，刚才跟我说话。什么纰漏？一寸不得马腿。郝局长，去。怎么了？发这么大火？啊？还是为了那个陈一仲？郝俊杰，如果将来你背了锅，别怪我没提醒你。该威胁了。我也是刚受命，刚刚派人去江阳做外调。外调？又调谁呀？你那学生家里啊。郝俊杰，多大的案子啊？啊？拘2天教育教育的事儿，你至于外调吗你？他强闯看守所，喊反动口号，搁哪儿都得深挖。这没准受人指使。
他在你这儿实习，你多多少少得沾点责任，啊？吓唬我呢？求你件事呗。说吧。别把他跟刑事犯关到一起，不要让他受委屈。来，起来，起来，拢啊！起来！咬呀啊！听不懂人话是吧？听不见吗？话是啊！起来，来，起来啊啊！起来了啊！起来了，起来了！说话！牛是吧？牛是吧？装哑巴话是不是啊？你还给我动啊！动啊！不干！别打了，要死人了！以前没少打架吧？没打过。3好学生。你，3好学生。3好学生能来这儿吗？啊，说说吧，怎么进来的？砸水花，没砸出来。没砸出来，砸地上了。这样就能甩掉了？你别以为你牺牲有多大，你大不了就是大学白上，毕不了业，让你爸失望。我呢，我命都没了，你赔得起吗？不是为了你，什么？我是为了我自己。我如果不进来的话，那我就真毕不了业了。崔一中，我才19岁，我才19岁，你别想跑，这一辈子都跟定你了。律师，他们提审过您了吗？指控您和洪主任犯了什么罪？提审过2次，指控我犯了包庇罪和泄露国家重要机密罪。哎，不要谈论案情。啊，好，我们注意啊。包庇罪指的是替乔治良辩护吗？对。泄露国家机密呢，指的什么？怎么回事？说了不要讨论案情了。好。Can you speak English? A little. What kind of state secret they mean? 我会见乔治良的时候，他一意求死。我为了劝他，我就告诉他，检察院正在准备建议死刑，他们认为这是在泄露国家机密。我最后警告你一次啊！再讨论案情，马上结束会见。Well。不许讨论案情，我们来干什么？啊？哪条法律规定了律师会见不许讨论案情？你态度好点儿。你改正你的错误，我就收回我的态度。冷静点儿，站！我就站着。
现在我们来讨论讨论案情吧，可以吗，警察同志？哎，陈一正一进来了，知道吗？啊？为什么呀？等着瞧吧，让暴风雨来得更猛烈一些。我听老陆说了见面的过程，我觉得李香案是好事儿。好事儿。如果这个案子影响面够大的话，我觉得是一个很好的普法宣传，纠正人们对律师的错误印象。我甚至希望一审判李湘有罪。这样这个案子就能成为全国非常非常经典的案例。那是太冒险了，就算是官司赢了，他们职业生涯也毁了。而且一路打到最高法，那他们得在里面待多久啊？万一要是再翻不过来案，那一辈子就完了。一仲怎么办啊？我还是那句话，法律制度的进步是需要有人奉献的。我相信一仲也是做好牺牲准备了。你一嘴一个牺牲李湘、陈一仲，和他们抓李湘有啥区别啊？这不是一个事儿。他们抓李湘，可能也是真心觉得为老百姓想，为民除害吧。如果这个案子仅仅只是想着把李湘救出来，那这个案子的意义就太微不足道了。我相信一仲的初衷也不是这样的，他想求仁得仁。城市里长大的陆公子应该不知道什么是牺牲吧？于大干部，你瞧不起谁呢？啊？就你看过《英雄儿女》啊？你咋不牺牲呢？必要的时候我会牺牲。大部分的牺牲都是无名无姓的，像尘埃一样。只向前看，不会知道。我不知道。对，你是不知道。我大学4年的学费是全村人给我凑的。我出来了，我弟弟妹妹只能待在家里，种地，照顾父母，没有办法读书。你们只看到我，没有看到我后面的人。以我之身换制度的进步，在中国法治史上留下姓名，我愿意。刚才还尘埃呢，现在又名垂青史了。一片冰心在玉壶，慢慢吃。最后非加这句干啥？他也就会这句，前半句他都整不出来。谁知盘中餐，粒粒皆辛苦。你不吃，你给我。走啊，老钱，你不是做梦都想来吗？老钱，快点，老钱。
事实清楚，逻辑梳理的也很清晰啊。这材料谁写的？英姐写的。我们几个一起写的。你们几个不错啊，敢于投身实践，表达看法，坚持原则，忠于理想。我和程老师都很欣慰啊。还是不够成熟，有些事情想的不太周全。谁年轻的时候还都能面面俱到？高远，你在关键的时候敢于出头，可以。就是做了该做的。还有一仲，他就是有点太敢了。对，一仲他这个心思啊，太深沉。你说就是他不这么做啊，我们也会高度关注李湘这个案子的。还不是咱们的错，一仲肯定是觉得呀，咱们靠不上，对咱们没有信心呗。你看你就是偏心眼儿。不过这个文字呢，还是稍显有些冗长。我是担心领导没有时间看这么长的东西啊。哎，程教授，要不你帮忙定定性啊？我来改改吧。这个材料能递到上面去啊？他们会关注这个事情吗？国家已经认识到了，要想做到长治久安，非走法治道路不可。法治建设不是一蹴而就的，是一步一步往前走的。那批示什么时候能下来？你比我还急，等几天。问题没你们想的那么简单。来，校对一下书稿。好。好，走了。周老师、程老师，这位是李湘案的辩护律师秦石膏，秦律师。你好，秦律师。你好，你好。哎，走了。那我们走了。走吧，走吧。戴老师，哎。老周，你有没有觉得这个秦律师怎么了？啊，没事，没事。我说这个黑律师案，检察院为什么还不起诉？正在审查证据，但经办的检察官说证据不多，比较难办。人都抓了，迟迟不判不审啊，弄得社会上是谣言四起，效果是大打折扣啊。这个案子就算勉强给判了，以后很可能也得翻，到时候呢，说不定还要追究每个人的责任，最后大家都下不了台吧。那你的意思呢？既然抓了，不如就让检察院给个免于起诉，把人放了。放人？那党和法的威信何在啊？我这不也是正是考虑到这一点，才建议免于起诉嘛。这个，哎，老管，你觉得呢？来说说。我说一下，实际上免于起诉它是有文章的啊，它前提是当事人必须有罪，但经过检察院的审查以后，觉得他的罪行显著轻微，所以呢就不起诉了。但实际上是我们把他既定了罪，又免去了勉强定罪而会造成的各种各样的麻烦。我觉得丁院长这个想法实在是高啊，切实可行。啊，既有政治智慧，又有法律思维，其实这样，大家都说得过去，啊。头几天啊，我们地区开了一个打击犯罪斗争的碰头会。我们地区13个县市，我们排在了第几位？你们知道吗？都猜猜嘛。第几？第11位。这可是倒数第2。哦。倒数第3。我们工作不力的重要的原因，就是因为我们对种种乱象不坚决，不敢下痛手。
所以说这个案子一定要判，而且要坚决的重判速判。领导，要是我们真的给办成了错案，那以后追究起来，所有的责任我来负啊！我错了可以撤我的职啊，怕什么呀？那好，不，这个你记它是干什么？不是，这需要记吗？这个我觉得这个我这都有，我在记录。啊，那就不记了。听见了没有？王八吃秤砣。对了，那句撤我的职删掉。那句我没记。领导，刚才忘了个事儿，那个李湘和洪战胜先搁一边儿，就是那个抓起来的大学生，能不能考虑先把他放了？他呀，什么罪名啊？什么都够不上，毕竟是人民政法大学的高材生，人家来到咱们南余来实习，你别到最后给人实习到监狱去了，这，好说不好听了。你的意思呢？关了7天了，就当拘留了，教育教育，立即放人，行吗？考虑考虑吧。啊，好。院长，领导说了，排除干扰，抓重点。那个大学生也放了，咱们现在集中精力就抓李湘这个案子。哎呀，早知如此，何必当初呢？人家妈妈千里迢迢来找孩子，带了一些省报的记者，举着话筒，照相机着，咔叽咔叽，一闪光，谁不出头啊？我听说了，我听说他穿着打扮的，看起来像是个受过教育的人啊。那撒起泼来确实挺吓人的。孙秘书，如果陈一纵真的有什么罪，谁闹都没用，抓什么重点那是心虚，怕把事情搞砸了，影响不好。已经托人找报社了，绝对不能发出稿子来。领导的意思很清楚，还是你们两院要配合好，抓紧起诉，抓紧判，不要这么推来推去的，夜长梦多。我尽量。好。他这个妈是怎么知道要去找领导呢？是啊，要不查查？不急。把你弄的